Hello， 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早安！欢迎您透过我来电视网的现场直播，在今天9月25号星期五，来到屏东县立田径场，来欣赏2020第二届圆山阿猴杯全国青少年足球的输赢，不见得强队一定是最后的赢家，这边有全掉的机会。这场比赛是深色球衣的博爱国中率先来进球。哇，结果比赛时间终了了，在今天的比赛呢，博爱国中靠下半场的一个进球，在门前的一次射门呢，今天9月25号星期五在屏东县立田径场，一起来欣赏2020第二届圆山阿猴杯全国青少年足球邀请赛。那在刚才的五六名排名赛告一段落之后呢，等一下接下来我们要进行的就是季军赛了。这一次赛会的季军赛邀请到的是由屏东县的长治国中来交手台，一个地面球没有传出去，选择长距离射门，哇哦，从中场直接来啊，哇，这个瞬间马上的空间创造出来，马上进射，射得非常的漂亮，对，两个小组配合有机会。在中间一个配合，又空掉了，起跳射门，哦，把握得很好。再一次机会，后甲国中又踢进了，低没有效果，变成后甲国中的反击，外长距离射门，哦，第二波，哇，第二波射门又被把握住了，起脚射门得分。这样直接送过来，哦，射门，这边有机会，又进去了，这个左脚射门，还要攻吗？哇，这边比赛最后剩30秒不到，还攻一球，这一球被裁判判进球，让另外一位替补球员邱成义啊，不过。在此同时，裁判也吹响比赛终了的哨音。这场季军赛就是由后甲国中最后以6-0的比数来击败了长治国中，啊，相当精彩的一个这个后甲国中他们的一个攻势啊，上半场三个进球，下半场也是三个进球。在今天的最后一场比赛冠军赛，两支来自高雄市的队伍阿联国中来出战右川国中。世界杯韩国创下一个奇迹，亚洲球队进去了，一球输给了土耳其，没有打进的8强。那来再来一次，就是2010年南非世界杯，又机会又在他们脚下，还是门柱，这一球进去了。我们再看一次，这一球门将出来了，看起来是不是犯规了？这一球看裁判判守方犯规还是怎么样？看样子是罚球喽。来踢这个罚球，说明势必要先堵一边，不然的话瞬间的反应速度没有球速快。对，一定要堵。哇，这个球还是被踢进了。没错，他这一球他判断右边右手边，结果他踢左手边，再往前有机会，给球来射。这个再不进就没机会了，没了。好，裁判吹响了比赛终了的哨音。在本届赛事的冠军赛啊，最后就是阿联国中以3-1的进球数来击败了右昌国中。